大家好，这篇古今贤文非常的长，我分了两个部分来读。喜欢的记得订阅清风朗诵，你就不会错过我每天的朗读了。我们用 Cantonese 广东话来读一遍。朗诵清风。鸡豚九字之畜，毛虱其时，苏侯之家，可以无饥而常将有日，思无日，莫把无时当有时，时来风送腾旺角，运去雷军烟覆庇，入门幽闻荣故事，观看容颜便得知，冠清书离愁，身宁秒足飞，识却雷霆之怒，罢却虎狼之威，要人算之本，输人算之机，好言难得，恶语易思，一言既出，司马难追，都唔好者思唔测，都唔恶者思唔思，路逢险处须当避，不是才人莫献诗，三人同行必有吾是焉，则其善者宜从之，其不善者宜改之，少年不努力，老大徒伤悲，人有善怨，天必从之。莫饮有事酒，纷纷醉到游，莫骂有事妻，一夜受故妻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，天网恢恢，疏衣不漏，见官莫向前，做客莫在后，零添一斗，莫添一口，螳螂捕蝉，岂知黄雀在后，不求金玉重重贵，但愿儿孙歌歌言，一日夫妻百世恩怨，百世修来同船渡，千世修来共枕眠，失人一万自损三千，伤人一语利于刀割，枯木逢春又再伐，人无两道少年时，未晚先偷宿，鸡鸣早看天，将双额头堪走马，恭候倒履好撑孙，富人是来年，贫人是眼前，世上若要人情好，卸去物件莫取钱，死生有命，富贵在天，激石原有火，不激乃无烟，人学此之道，不学亦徒然，莫笑他人怒，终须还道我，但能依本分，终身无烦恼，君子爱财取之有道，政府爱惜立之以礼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不是不报，一字未到，人而无信，不知其何也，一人道好，千人传实，凡事要好，须问三劳，若争小利，便失大道，
年年方基，夜夜方道。学者如和如道，不学者如蒿如草。欲饮酒时虽饮酒，得高歌处且高歌。因风吹火用力不多，不因如妇人怎得见波涛。无求到处人情好，不饮任他酒价高。知是小事烦恼少，识人多处是非多。入山不怕伤人妇，只怕人情两面刀。强中自有强中愁，恶人自有恶人磨。会使不在家夫号，风褛不用着衣多。光阴似箭，日月如梭，天时不如地利，地利不如人和。黄金未为贵，安乐值钱多。世上万般皆下品，思量唯有读书高。世间好语书说尽，天下名山争渐多。为善最乐，为恶难逃。羊有归于之恩，鸦有反报之义。你急他未急，人闲心不闲。隐乎羊善，执其两端。妻贤夫和少，子孝父心宽。积聚苦争，反顾无益。以服之谁，修之失难。人生之足何时足，人老偷悭且知悭。但有鸳鸯堪系马，处处有路偷长安。见者易学者难，莫将容易得变作等闲看。用心计较般般错，退步思量事事难。道路各别养家一半，从剑入车易从车反剑难。知音说语知音听，不是知音莫与贪。点石化成金，人心犹未足。信了道卖了无，他人演演不涉离目。他人碌碌不涉离足。谁人不爱子孙焉，谁人不爱千宗叔。内五行不是这般梯木，莫把真心空计较。儿孙自有儿孙福，与人不和劝人养鹅。与人不睦劝人嫁屋，但行好事莫问前程。何劫水急人急计生，明知山有虎莫向虎山行。路不行不道，事不为不成。人不劝不善，钟不打不鸣。无钱方断酒，临老似看经。万事劝人忧梦寐，举头三尺有神明。单寸方寸地，留与子孙耕。灭却心头火，剔起佛前灯。醒醒尚不足，梦梦作功兴。
點塔七層，不如暗處一燈。眾星朗朗，不如孤月獨明。兄弟相害，不如自生。合理可作，小利莫爭。欺勞莫欺少，欺人心不明。吹分更錯收地利，他是飽暖借蒼天。得忍且忍，得耐且耐，不忍不耐小事成大。相論請英雄，家計漸漸退。賢婦令夫貴，惡婦令夫敗。一人有幸，笑問感賴。人老心未老，人窮志不窮。牡丹花好空入目，早花雖少結失聲。人無千日好，花無百日紅。失人可恕，清理難用。乍富不知身受用，乍貧難改舊家風。座上客上滿，杯中酒不空。屋漏偏逢連夜雨，行船更遇打透風。筍因落錯方成竹，余為奔波似花窿。記得少年騎竹馬，看看幼時白頭翁。禮義生於富足，盜賊出於貧窮。天上眾星皆拱照，世間無誰不朝東。君子安貧，得人之明，忠言逆耳利於行。良藥苦口利於病，信天者存，逆天者亡。人為財死，鳥為食亡。夫妻相合好，禽室與生汪。有兒貧不久，無子富不昌。善必受考，惡必早亡。爽口食多偏作病，快心事過恐生殃。富貴定要安本分，貧窮不必枉思量。畫水無風空作浪，秀花雖好不聞香。貪他一斗米，失卻半年糧。憎他一腳團，反失一爪羊。龍歸晚洞雲又濕，射過春山草木香。平生只會良人短，何不回頭把知量。見善如不及，見惡如探湯。人窮志短，馬瘦毛長。自家心裡急，他人未知望。貧無達士將金贈，病有高人說藥方。速來莫雨雪，試過心清涼。秋至滿山多秀色，春來無處不花香。凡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清清之水為土所放，濟濟之事為酒所傷。高草之下或有蘭香，茅廁之屋或有公汪。無限朱門
生鵝橋，幾多白屋出宮卿，最後乾坤大，湖中一月窗，萬事命而定，浮生空之茫，千里送毫無，寄物不寄失，一人傳去，不人傳實。世事明如鏡，前程暗似漆，一世如驅過隙，良田萬顷，一息一星，大廈千間，夜眠百尺，千經萬典，孝義威先，一字入宮門，九牛拖不出，衙門八字開，有理無錢莫進來，富從聲合起，貧人不算來，家務讀書字，官從何處來，萬事不由人計較，一生都是命安排，急行慢行，前程只有多少路。人間是如天文若雷，暗室窺心，神目如電，一毫之惡勸人莫作，一毫之善與人方便，窺人是禍，耀人是福，天眼恢恢，報應甚速，聲言言語，神音鬼伏，人覺有心，心覺有見，口說不如身奉，耳聞不如目見，養君千日，用在一朝，國稱才子貴，家父小兒嬌，利刀割體恨亦合，惡語傷人恨不消，公道世間為白髮，貴人頭上不曾搖，有錢堪出眾，無意懶出門，為官雖作相，及第必爭先，廟從地佛，書香之分，父子和，兒家不退，兄弟和，兒家不分，官有精條，民有私約，閒時不燒香，急時抱佛腳，幸生太平無時日，恐逢年老不多思，國亂思良將，家貧思賢妻，祠堂積水雖防寒，天地深耕足養家，根深不怕風搖動，樹精無壽月影車，奉勸君子各以守紀，只此情事，萬無一失。